2024年5月12日，是我来到基里巴斯的第156天。我叫赵珊珊，今年35岁，是来自山东大学第2医院的一名麻醉医生，也是一位6岁孩子的母亲。这是我离开孩子后过的第1个母亲节。祝妈妈节日快乐！谢谢。我叫包一鸣，一名妇科医生，来自重庆大学附属三峡医院，同时我也是2个孩子的母亲。自2023年10月，我来到巴布亚新几内亚莫尔兹比港从事援外医疗工作。这是2个孩子出生以来我们最长的一次分别，也是我第1次和孩子分别2地过的母亲节。我叫赵玉莹，今年36岁，来自山东大学齐鲁医院德州医院。我是2023年12月9号来到基里巴斯执行为期1年的援外医疗任务，目前在汤格鲁中央医院放射科 CT 室从事影像诊断工作。今年也是第1年没能在孩子身边，没能在妈妈身边陪他们过母亲节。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巴新总体卫生健康状况依然非常严峻。22年来，重庆已累计向巴新派出了13支援外医疗队，输出医疗人才，捐赠医疗设备和器材。同时，医疗队把自己掌握的先进技术、行医经验毫无保留地传授给当地医务人员。汤格鲁中央医院除了缺少检查设备和治疗药物，当地医生的人数也很少。我们来到医院以后，承担起了科室大部分的工作，还利用周末时间去村庄义诊，去学校科普，捐赠物资。虽然无法留在孩子身边，但是在这里工作可以帮助更多的当地儿童。基里巴斯的生活条件和医疗条件都非常艰苦，但我也很骄傲能有这样的机会来到这里，帮助这里的孩子们。值此母亲节来临之际，我想祝我的妈妈和全世界所有的妈妈们身体健康、幸福快乐。